那咳嗽的成因呢，有哪一些原因引起的？咳嗽原因非常的多哈。我们比较常见的，我们从上到下开始来讲。第一个从上面我们的鼻腔来讲，鼻腔里面的第一个常见的就是鼻涕倒流。鼻涕倒流的时候呢，你喉咙就会开始痒痒的，你就会开始想要把痰清出来，开始咳嗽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感染的问题。当你有病毒、细菌感染到我们肺部里面以后，它会产生很多的发炎物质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白血球去跟它对抗以后，就会造成很多的痰液、黏液，这时候就会一样是引发你的咳嗽。那第三个呢，当然就是我们的胃食道逆流。胃食道逆流其实在肚子比较大的，所以中性型肥胖的人会比较多。那但是呢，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因为饮食的关系，或者是久坐，或者工作压力紧张，常常就会有严重的胃酸逆流的问题。